南摩第三世多杰羌佛说，释法折言11。欲速则不达，行慢而失货。事理如是观，正住中道参。勤贤之谢福出和雅之音，反之过紧，则易于舌。不管你做什模式，如果不切合实际，过于太急太快，往往不能成功，因为它不符合客观事物的逻辑法度。如果速度太慢，往往又错失良机，达不到自己的目的。所以行慢而失货。凡是世间上的一切事理，都应该注意这两个正反不同的关键。那么怎样做才对呢？这就要认真研究、分析，取其适中，找到最佳的方法。正如琴弦一样，绷得过紧，往往把琴弦绷断；那么绷得过松，就更不能出和雅之音。要不松不紧，恰到好处，才能奏出美妙的音乐。世间上的万事万物，都要顺乎逻辑的事理，不偏不倚，然后去进取，这样就会很圆满地达到目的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留言及分享我们的频道哦。